近日，关于肖战在央视的重阳晚会上现身，唱一首《夜空中最亮的星》，引起了大家的热情讨论与关注，并且都纷纷无限循环播放这首歌。这是肖战又一次空降的惊喜与意外，这是带给大家无数次感动中的再一次的重逢，甚至连工作室都没有提前4分钟的预热，只是在央视的官方预播中，我们看到了肖战的身影，在电视上打开的那一瞬间，见到了我们熟悉又温暖的人。这首《夜空中最亮的星》是肖战第2次在舞台上唱，第1次唱的时候是在《燃烧吧少年上》这个节目的总决赛中，那个时候他满心欢喜唱出这首歌，与队友同唱，让我们感受的是一个朝气蓬勃、对未来充满着梦想、有着执着光芒的青年人。无论这首歌温暖的旋律，还是那一句句刻骨的歌词，在肖战的歌声中，我们听到的是他自己的心路历程，我们听到的是他不断的成长，我们感受到的也同样是时隔多年之后肖战身上的稳重与成熟。可以说这首歌是唱给他自己的，也是他最真实的写照。在那片黑暗中，他做自己最亮的那颗星，做粉丝心中最璀璨的光芒。当我们看到他现身央视感到惊喜的时候，却也知道这背后付出的一切努力以及做的保密工作是有多么的辛苦。因为肖战工作室连4分钟的预热都不有直接空降，甚至工作室发博文的时间比官方还晚了10几秒。这一切的背后，让我们自己想想就能看得出来，肖战以及工作是多么的小心翼翼的在前进。甚至在这次央视晚会播出之后，那些知情的人才在微博上公开这些信息。在舞台上，我们看到肖战和24的小朋友一起同台合作，这些小朋友的一些家长或者是亲戚朋友都知道这件事，但却都没有在网络上发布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只要网络上有一丝的风吹草动，都是黑子们把它夸大来针对肖战进行抵制的手段。如果不是节目顺利的播出，那些一直揪心的粉丝怎么会把心放在肚子里，又怎么会不担心？今日讨论话题：肖战，夜空中最亮的星。